今天看见一个空调出现这种问题，打到制冷以后，外机风也挺热的，制冷效果还行。但是仔细看这空调管啊，细管是干的，特别干，用手摸着也不怎么凉。粗管全是水珠，制冷效果还行，粗管全是水珠啊。这和普通的空调有区别的，普通的空调这个管也是凉的，接水珠，两个都接水珠，它这个不是啊。以前的老格力空调有这种情况，老格力空调是毛细管在室内机的，室外机这个细管是散热的，所以它不会接水珠。但是这个空调不是，这个空调是新式的，用了5、6年左右，它这个毛细管也是在室外机的。那么这个细管为什么不接水珠呢？这种现象我个人分析是室外机散热效果不好，风特别热都烤手啊。这个就相当于冰箱了，冰箱如果散热效果不好，毛细管都烫手。如果散热效果好的话，毛细管它是没有太高的温度的。这散热不好的话，到这里冷媒还是热的，所以这个地方它不接水珠，比手的温度还要略微高那么一点点。但是到内机进行喷发了，所以回气管就凉了，接水珠。内机的制冷效果还可以。这种情况就是室外机需要清洗了，或者是室外机的风机转速不够，需要查看室外机的风机电容。一般就这几种情况可以导致这个问题。它这个杂牌机可能是外机散热片面积过小，也可能造成这种问题。面积小了以后，在极端情况下，天气热了，散热效果就跟不上了。如果是室外机是双片的或者是2片半的，散热效果好，那样一般不会出现这种问题。所以杂牌机便宜是有道理的，一分价钱一分货。这还是个2批的空调，正好旁边这有一台格力的大单皮空调。咱们看看这个大单皮空调管是什么样的，细管也是干的啊，细管特别干，一点水珠没有，略微有点温乎。粗管也是接水珠，而且一直往下滴。这个冷媒是 R22的。这种空调就是我说的内机节流的啊，细管也是散热的，和冷库是一样的。但是它这个不是，所以说老格力空调制冷效果好，内机吹白雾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格力的毛细管在室内机直接喷发出的温度特别低，所以环境稍微一潮湿，吹出来的风都是白雾，而别的空调没有。别的空调要有了，就说明室内机蒸发气片脏堵了，冷气吹不出来，也会出现白雾。如果没脏堵的话，一般不会吹白雾的。但是毛细管在室内机有坏处的，喷发的时候可能有呲呲响的声音，影响睡眠。所以任何东西有利就有弊。今天外面温度37、8度，温度也比较高，室外机片呢也挺脏的，刚才还有个塑料袋糊在上面。所以空调室外机周边最好别放东西，要不会影响散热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